欢迎来到新闻频道。当您订阅频道时，演员们会很高兴。赵今麦、张凌赫樱桃琥珀海边路透，好青春啊！立马就想看剧。近日，备受期待的新剧《樱桃琥珀》在拍摄过程中，一组赵今麦和张凌赫在海边漫步的路透照引起了广泛关注。照片中，两人手牵着手，沐浴在阳光之下，漫步在海边，画面洋溢着青春的气息和甜蜜的感觉，让人不禁感叹这就是偶像剧应有的样子。不少网友表示，这样的场景让他们感受到了剧中角色之间的美好感情，甚至有网友戏称这是自己想要看到的偶像剧。赵今麦和张凌赫在剧中的表现也得到了观众的认可，特别是他们在海边的互动，让很多粉丝直呼磕到了。一些网友称赞两人的化学反应非常好，认为他们的搭配十分合适，非常适合演绎这种清新的爱情故事。还有人提到，张凌赫靠在赵今麦肩膀上的瞬间，展现了两人之间温馨的一面，让人感觉非常舒服。在这个瞬息万变的时代，这样的温暖画面无疑给人带来了难得的宁静与感动。不过，也有少数网友对赵今麦在这次拍摄中的造型提出了不同的看法。一部分人觉得她的妆容和服装有些普通，不太符合现代审美。但更多的人还是喜欢她那股天然的可爱气质。相比之下，张凌赫的表现力受到了一致的好评，她与赵今麦组成的荧幕情侣获得了高度评价。整体而言，樱桃琥珀凭借这一系列路透图成功吸引了大量关注，许多观众已经开始迫不及待地等待这部剧的正式上线。大家纷纷留言，希望制作方能加快进度，并且积极预约观看。此外，还有一些理智的声音提醒大家要区分戏剧与现实生活，享受剧中的美好，同时也要保持清醒的态度。毕竟，一部好的作品，除了让人陶醉的爱情故事，更应具有深刻的内涵和引人深思的主题。我们期待樱桃琥珀能够在带给观众美好视觉享受的同时，也能在剧情和主题上给人以启示。总之，赵今麦和张凌赫的路透照让樱桃琥珀这部剧在还未上线之际就先声夺人，赢得了众多观众的期待。相信在未来的日子里，他们会在剧中带来更多精彩的表现，为我们带来更多美好的回忆。让我们一起期待这部充满青春气息的樱桃琥珀早日与观众见面，共创一段美好的时光。